我们的故事能不能一直倒流？大家好，我是藤根店。我的新单曲《Shelly Searching for the Ghost》已经在各大数位平台上架了。我主演的连续剧《夏洛克》也在 KKTV 播出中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很想念大家，希望很快会再去台湾。拜。You tell me Shelly 너 믿었다니 final 이 Shelly 기회의 그 사람